爸爸会不会在露营啊？我感觉就是在露营，然后奶奶在那边耶。这一家是以前都没有给他买过，就是你买，你叫我去买鱼的那一家，我今天看着那么肥，你不叫我去买那个鱼小小的那个人啊？爸爸在露营，然后奶奶刚刚在比耶。今天菜有没有？菜够不够？够够够。丰富丰富。我觉得刚好。还有这个排骨很好吃。金宝婷刚好很饿。吃呀吃呀。吃哪不吃？就是一个游戏都可以，那来吧，那来玩啦，爸爸。哦，夏婷是正类摄影的。什么？哎喂！那要一个人扛在那，好舒服哦，好凉快。他什么时候会回来？谁？他不用回来就赢了。